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这日就是仙。古早经过修炼了后，长生不老，变做毋是咱一般凡间的人，咱就讲仙。像咱讲求仙，也有八仙过海。仙嘛是对某一款特别身份的尊敬，像咱讲算命仙、相命仙。有时阵你咧讲某一款技术职业的人，就有小可口舌的意思。像咱讲网络啊仙，就是你咧讲江湖走跳的人。另外爱啉的人，啉甲头壳无清楚，咱讲酒仙。另外无论安怎都唔做，咱讲先讲都唔听。另外这一日下骹还有一个音读做仙，这是照日语钱的发音。一仙钱意思就是一分钱。咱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练仙，意思是开讲破道为仙。第二个词读做假仙假达，就是假仙明明想要安怎，搁假做无想要安怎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警察为了要抓歹徒，先假仙假达伫咧现场练仙，刷来等到歹徒一个无注意，喊一声真大声，随冲入去到内底。今日小解这一日仙，另外一个读做仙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